但是没坏处，对吧？那么还有就是像一些安插锏啊，这种扩张支气管的，你的主气道狭窄了，那我把这个中末的支气管扩张一下，代偿一下行不行？应该也是 OK 的，没什么大的问题啊。那么只要原则上来说，只要它不是4级的气管塌陷，我可能都不太会建议手术啊。一般来说就是4级气管塌陷严重影响到他的生活质量了，我会考虑给他做植入物啊，就是做这种气管支架。那么它的诊断需要C 型 B 啊，或者动态 DR 啊，动态 DR 可以跟 CB 一样，可以在外边去看它的一个动态的变化。那么支气管镜是金标准啊，因为支气管镜下我们可以看到气管塌陷的一个幅度，如果它塌陷，如果它剩余的这个管腔只有25%不到啊，小于25%，那么我们会考虑做气管支架的植入，因为这个会严重的影响它的生活质量，而且难以入睡吧，主要是睡不着觉的问题。那么慢性支气管炎呢，分为2种，第一种是感染性的问题，第2种是非感染性问题。那非感染性问题比较常见，是嗜酸性支气管肺炎，但是它的确诊需要支气管灌洗啊，你需要往里面打生理盐水，然后抽出来看一下嗜酸性粒细胞占多少啊。那么感染性问题的话，你就要去看它的病源是细菌的还是病毒的，还是寄生虫啊，还是真菌啊？那这种你可能要去做培养啊，或者说你可以尝试性的去做深部，在支气管镜的引导下做深部采样。你比如说真菌有可能会在气管壁上形成这种真菌性的斑块，你可以采这种斑块。那么肺部的问题呢，肺炎、肺水肿这些都会造成气管的都会造成咳嗽啊。那么肺炎的话，一般来说我们就是讲这个 X 光片上你可以看到空气支气管征啊。那么这种一般是提示肺炎的啊，肺的边界是非常清楚的，肺的实质是偏白色的，那中间可以看到一些支气管的影像，支气管显影，那么这种就叫空气支气管征啊，提示的是肺炎、肺实变啊。那么肺水肿呢，它一般来说是间质性的啊。那么什么是间质性呢？就是像云雾一样的糊在上面，有点看不清啊，但是呢又没有像肺炎一样有很清晰的这种肺叶的边界。这种还是考虑间质性的肺病或肺水肿。肺水肿一定要去看一下心超，看看它是不是心源性的问题。那么肿瘤没什么好讲的，你原发性的肺部肿瘤啊，或者是这种腹腔啊、胸腔啊、腹腔啊或者体表的肿瘤的转移，那这些都是有可能影响到肺部的啊。心脏的问题重点还是看心超啊，但是在临床接诊的过程中呢，我们可以先做听诊。因为犬的心源性问题大部分其实都有心杂音啊，因为小型犬的心源性问题最常见就瓣膜病嘛，所以你会在心肌部听到比较明显的心杂音啊。那么如果它心脏超声的结果提示有左房的扩张的话，那么可以考虑它的咳嗽是因为左房扩张引起的，那我们可以对症的做心脏病的治疗，比如说利尿剂啊、丙友苯丹呐、这个氢氯噻嗪呐，然后这个贝那普利啊、罗内酯啊之类的这些，那我们去做一下，看看后续他咳嗽问题有没有好转啊。但是要注意，就是贝那普利这个药啊，额外讲一点，贝那普利这个药会引起咳嗽啊，尤其是干咳啊，所以如果临床中你发现，这个心脏问题控制的挺好，但是这个动物的咳嗽越来越厉害，你可以尝试性的把贝那普利停掉再看一下，因为有些狗对于这个还蛮敏感。那么心丝虫在中国大陆比较少见，台湾比较多。然后我之前在台湾的时候，老师们也是讲，基本上你就是做血图片去看啊，血图片推完了以后，在那个片尾的位置，就是火焰尾的那个位置，你去找微丝幼啊，就是很长条的一个，特别明显，在红细胞之间有一个很长条的跟虫子一样的东西啊，找这种微丝幼，有的话就有心丝虫。然后的话还可以实验室检查，用抗原的方式去测，但是抗原呢，因为它用的是子宫的抗原，所以的话你只能检测到成年的雌性的心丝虫啊，所以的话两个互补吧，算是互补吧。如果怀疑的话，或者说如果高度怀疑的话，两个都做啊比较稳妥。那么胸部腔问题的话，主要就是胸腔积液、膈疝和气胸3大类。胸腔积液的话，你需要做穿刺，你去明确一下它的性质。
看看它是心源性的胸腔积液呢，还是乳糜胸或者脓胸啊，这些都有过。那么隔疝的话，基本上都是需要手术的啊，但是手术呢，至少你要有一个呼吸机，不然你这个手术可能没法做啊。那么做隔疝用补片的时候呢，要尽量用不可吸收的补片。可吸收补片它的强度可能不够啊，有可能会有复发的风险啊。气胸的话，通常来说保守治疗还是 OK 的，但是如果是比较危急的，比如很严重的肺大泡的肺泡破裂啊，或者说是张力性气胸这种情况，可能需要去做开胸的手术啊，去做肺叶的摘除啊，这个是涉及到的一个气胸的问题啊。所以其实你像接诊一个咳嗽病例，我们可以做哪些东西啊？你比如说我们可以做呼吸道五源的检测，对不对？因为可能会有感染性问题，对吧？尤其这个动物之前有咳嗽的情况下，那么我们还可以做什么？还可以拍胸片啊，胸片能够给我们很多提示，肺部的问题，肺有没有肺炎，有没有肺水肿，心脏大不大啊，或者说它气管有没有不稳定啊？胸片一般我会开3张，一张呼气末，一张吸气末，还有一张正位啊，我一般会开3张啊，这个因人而异。然后我的侧位一般是拍左侧位的啊，我一般因为我要看右侧的肺叶啊，我要看右肺中叶有没有肺炎的表现，所以我拍左侧位啊。那么还包括你胸片也可以看胸膜，还可以看这个有没有隔疝，对不对？初步看一下，然后有没有胸腔积液，还可以做什么？做胸部的超声或者做心脏的超声，看一下有没有胸腔积液，对不对？看一下有没有左房的扩张、心衰啊。还可以做什么？咳嗽，还可以做什么？血检你当然可以做，看看有没有感染性问题，对不对？血检血常规啊，CRP 啊，这些你可以做。还有就是血毒片你可以看，看怀不怀疑心丝虫啊。那么所以这就是一个咳嗽的病例接诊下来以后初步的一个需要做的一个最小的检查库啊，就是这些东西。那么根据你做的结果再去考虑进一步的要不要做相应的处置或者诊断和治疗。那其他的话就没啥，咳嗽还是一个比较常见的问题。希望今天讲完了之后呢，大家能够对咳嗽认识比较清楚一点，碰到这种病例就是1、2、3、4、5信手拈来啊。这个如果你都能这样子，我这个课也不算白讲啊。那么公众号就是大家就经常关注一下啊，最近有点泛滥，更新的不多，因为最近有点忙，在搞一个比较难搞的病例。那么等这段时间过去了，等那个病例都好了，都出院了，那应该更新频率会上来。那么还是一样的，会接一些有偿的内容，主要的方向就是职业规划这个接的多一点，然后还有就是有一些病例的沟通啊，或者说鉴别诊断之类的思路的梳理之类的。然后其他的当然有问题你想问也可以问，然后我有空的话。然后我最近也在练那个 CT 的判读，所以如果你手头有比较复杂的或者暂时 CT 判读老师还没有给你出结果的 CT 病例，你可以让我先瞅一眼，让我先看看。其他的没啥了。那祝明天是周6了，明天周6祝大家开业大吉，多接几个病例，说不定明天就有咳嗽的病例呢，你就能用得上。好了，今天大概就这样吧，大家早点睡。